一个数位文学。那因为一开始先了解一下，刚才给大家填一个小的问卷，了解一下各位同学对数位文学的看法。看起来呢，就是数位文学它是说新不新，说旧不旧。那数位文学因为它是因应网际网络的兴起，就是1化以后，Internet 那兴起以后，那文学它是已经有好几年的历史了，但是以文学就是跟科技结合以后啊，它有一个新的一个生命所在哦。那我们呢，这个系列的讲的数位文学就是这样。那我先做一个个人的自我介绍哦，就是我是老师，我的话本身是教国文，但是因为我有一些数位的背景啊，那当然在数位背景后面啊，那我也蛮有兴趣啊，做这一方面的研究，所以这方面研究也得了蛮多奖项。那所以说也跟各位同学，尤其是年轻的同学，而且你们又是自优生，所以跟你们做一个分享。那这个部分的话呢，我们的话呢，一开始的话呢，就是我一直觉得啊，科技就很像是潘多拉的盒子。那么潘多拉盒子啊，里面呢包含着很多的希望，很有趣的一些东西都隐藏在里面。但科技也有危机。那所谓科技有危机，就是科技我们知道年轻的学子啊，你们碰到爸爸妈妈看到你们玩科技，会很赞同吗？玩平板会很赞同吗？用麦克风，我用一个麦克风，你们用那个，就是让你们用那个平板，你们爸爸妈妈会态度会怎么样？会怎么样？啊？会觉得如何？就是爸爸妈妈对于你们啊，用数位软体的话，或是数位的一些硬体，你们会觉得怎么样？老师他们都有名字，都有名牌。对，我来写一下，来那个规则，对不对？规则，爸爸妈妈对于你们玩数位的东西会觉得怎么样？其实我没有，我不会。没有碰过。哦，没有碰过。那威宏呢？叫我不用太久。啊？叫我不要用太久。不要用太久，对不对？那其实数位科技我们避免不了，好像你们现在就是手中碰的这些东西，就是数位科技的东西。那尤其年轻人离不了，尤其你们是随着1化而成长的。但是科技呢，在我来看，科技是一个很有用的工具。但是它这个工具这么强大，但是如果背后没有很深的、没有涵养，那这个工具就等于白费。那什么样才能让它呢可以有深化，而且有涵养？就是文学。那就文学的话呢，背后中，刚刚我们说我觉得它的交集就是希望，就是我们透过文学呢，还有科技，我们可以产生很多希望。所以呢，我写了蛮多的软体，就是会觉得啊，文学啊给我很大的帮忙，就是因为文学里面的包罗万象，加上科技的心，他们就可以有一段很有趣的相遇。所以我们在这一系列啊，我一看起来啊，大家一开始不是很了解。但是我想呢，我们经过一系列的一些课程以后，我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数位文学，而且能够运用数位文学，也可以创造数位文学。所以，如果你刚才有发现，我给你的问卷里面，就这几个项目，我希望在这个当中啊，就像刚才老师有提到说，你会做文学网站吗？你会做文学的拼图吗？文学的漫画吗？文学的动画吗？那我希望在我们一系列1年下来的时候啊，同学们都可以做出来。那这背后就会牵涉到我在学习单里面就会有牵涉到说，怎么引导同学开始呢，能够运用这些东西，然后做出来。如果你脑筋是空空的，如果是一般学生可能会做不出来。老师会做一个引导，但接下来就要靠你们自己。那1个半小时我们今天只是主要是一个引导，所以说今天还不会就是涉入到很深的内容。今天主要会探触到的，就是我给你们的学习单里面就是我会从一开始的有趣的一些图像，就是从成语跟数位的图像的结合，接下来我们再就慢慢导入，让同学呢熟悉图跟文的结合方式。因为所谓网际网络就是多媒体，那所以多媒体它有声光，像我们看到的荧幕，比起传统来讲，它有很大的差别存在。但怎么制作出能够吸引人又有内涵的东西，就要靠各位同学了。那所以说，我们今天
今天最希望能够进展到的话，就是帮同学就用很短的1-20分钟哦，帮同学建一个网站。那这网站之后，同学的作品都要放到上面去，要集中。那么像1年后，老师教你的东西可以一个一个上去，一个一个上去哦，那也不增加你们的负担。所以我们今天的话，主要还是集中在这个学习单上面。哦，但是的话呢，如果之后的话呢，我们在后面的地方，后续的里面呢，就会要求同学慢慢把一个一个的成品做出来。那今天我们会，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们会碰到就是漫画这一块，所以我也留了有一个4格的一个初稿，只要你大略要设计出来，但不容易啊。所以考验我也很想知道我们班上的能力，你有没有办法设计出来一个漫画初稿，就4格的初稿。如果你设计得出来，接下来老师就会教你怎么用那个工具直接上去用。哦，但今天如果要同学做出来会有一点难，我们今天可能把网站架好以后，那之后这一个下一次的课程里面，我会希望把那个漫画的话直接就连到你的网站上面去了。好，那除了这个漫画以外，下一次的话我们就会开始碰到动画。那所以动画也是一样，就一个一个上去，一个一个上去。但是这当中牵涉到很重要，就像我们说电影科技也一样，背后要有好的剧本。所以同学，你们就是剧作家，你们就很重要的剧作家，你们必须要把你们的文学才能发挥出来。那你会发现数位很好玩，那数位科技有蛮大的开拓空间。为什么？我觉得在国内来讲，因为会数位的人不会文学的，会文学的人不会数位。所以说，如果你会文学，然后你可以去用数位的科技其实我觉得有很大的一片的开拓空间。所以我前几天才得一个奖，他的话就可以，我发现好像竞争不会很激烈，那他就可以拿个5000块，也不错。因为发现，他涉足的人并不多。所以说这边的话，我觉得如果各位有兴趣尤其是你们年轻的一代，能接触他们可能会更容易所以我大概跟大家讲一下，说我们今天可能内容跟我们之后可能会进行的东西。那我们今天就开始进行下一个页面下一个页面的话，就是数位文学到底可以怎么样去做整合像我一般来讲，我们讲说 Internet 就 Web 的系统进来。那我们呢，透过我们在中心核心的地方的设计，那这转轮就类似我们自己。我们要怎么样把它转出去、转进来？那这后面的地方是在后面的后台，前面是前面的工具。那所以前面工具，那我刚才讲说 Internet 其实有点新，又不是很新。那因为后来有一个 Mobile 出来了 ，Mobile 出来就是所谓的手机。现在最夯的大概就是手机。那大家都知道手机的 APP 的应用。那这些手机到底能够怎么用？其实也是要靠你。那我做了蛮多东西，但是你要怎么样让它结合有用，这个是很多人想要知道的。这是一个很大的空间包含我去很多的那个有名的学校，他们都会很想要知道，因为他们有的学校已经都有工具，但是有工具它没有内容，它的软体工程师不会设计出来，就是他不知道怎么用。所以我说其实是蛮大的，我觉得这一块是蛮有趣，尤其国文每个学校都有国文的资料多，内容多。其实它应用起来，老实讲，我都觉得怎么开发都开发不完。所以说新的话呢是所谓的手机的部分，手机连接。那当然还有包含所谓的平板，在教学上面有所谓的平板。平板的英文的话都 tablet 的 PC。那比早期的 PC， 所谓 PC 就是早期的个人 personal 的 computer，personal computer 就是个人的电脑。那现在更进步了，像你们的电脑其实已经蛮进步。你们发现它是 all in one 的，上次就是软提到说 all in one， 所以你们发现硬点不见了，硬点已经整个整合到进去里面了。现在的东西越做越薄，所以你会发现说，像这个也是，你也可以把它讲作一个大型的一个投影的一个平板，越做越薄，越来越好，可以挂起来。其实科技都很棒，但是需要很多的人才。像张忠谋说，其实科技最主要是知识，所以知识就是 knowledge 的累积。你要knowledge，你要有一些很重要知识库。那这些知识库的来源来自于哪里？文学的资料库。那可能是文学网站，可能是文学工具，可能是文学的平台，这是软体。这些软体的话都可以，都可以用出来。那比起早期来讲，我们用 paperwork 的方式，用
来进行。现在的数位的文学已经完全它的风貌，但是它不会消失。其实你会发现，绘本出来它会消失啊，所以很多人都会觉得说，是不是后面出来就会消失？不会，paperwork还是会在，纸本还是会在，还是很重要，在我们日常生活中还是很重要。它只是分开来，但是它不会消失，这些还是都很重要。所以这些东西呢，都还是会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会留下它运用的足迹但是也就是说，你们越来越训练了，因为你们的东西呢，可以用的越来越多但是后面的地方你就要做归类，你可能把它形成一个软体，你可能把它形成一个资料库的储存。像很多的老师可能会后面有一个后台一个很强大的资料库。所以想到资料库，它必须要想办法要让学生可以用得到。那我们的话，如果有资料塞进去，将来可以很顺利的存取出来。但是，所以我常常讲说，科技是工具，如果没有人，这边全垮掉，这边全部垮掉，人就是中间的这个，你可以把博文转出很多的创意，转出很多的创意出来。那我们要怎么样？其实它的范畴很大，我们今天只会探出到一角。那慢慢的往里面看那我们看第二个的话呢，就是数位文学呢影响，它什么样的影响？如果我们使用数位文学，第一个降低所谓的纸本的使用，降低纸本使用有什么功效？燕婷，你觉得会有什么功效？如果我们来降低纸本使用有什么功效？对于我们的地球会怎么样？对，资源嘛。所以在香港，他们很早期就推所谓的无纸办公室。无纸办公室就是像我们现在很多的东西透过纸本印但是它还是需要啦，因为你们手边如果没有，你很容易睡着，因为好像在看电影。但是如果我们有一些东西让你写一写也不错，但是我们要降低它，因为地球的资源有限，所以说那什么样的方式最好？就是科技。那科技的方式，它可以储存起来，这些东西可以改来改去。像我去比赛，昨天他刚送我一个8G，其实8G已经很可怕了。我们一般的这样的一个字，它有的时候几 K 而已，存到里面就几 K 而已。然后你 K 上去到megabyte，再往上去，那往上去的时候，最后到几 G， 那是很大的数量。所以现在你要储存一个空间都很容易但是我们可以用这样的话，你可以不断的修改存取，修改存取。所以有时候我的经验会是这样，像尤其作文，因为作文如果需要修改，最好存进去。为什么？你可以乾坤大挪移，移来移去，改来改去。可是如果是一个 paperwork， 你很可能改来改去，不然整个糊掉，整个很难改，很难移动。尤其是你长久，像我很喜欢把我年轻的时候的文章拿来改一改，拿来改一改，因为现在的想法不一样。可是以前留下的，但是没有记名，老师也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用到云端？一级？有没有用到云端？其实最简单的就是你们的 email 信箱就是云端。为什么？因为那一个空间不在你这边，好像天上的一朵云在哪里？在 Google， 对，在雅虎，所以那个叫云。它所谓的云端就是在那里。那现在很流行就是你的资料，这样转到云端，你都不用带什么。像你等一下资料存一存，其实你回去都不用带什么，你回家再打开来还可以用。这叫云端。今天要教你的都是云端，就是你上去，到时候我们建站，然后放这些漫画，你放上去，你不用带东西回家，你只要回去再连上去，是不是就用了？这叫云端，有没有很方便？非常方便比起我们传统来讲，要带很多东西，很方便其实说轻轻松松就可以走那第三个的话，24小时零距离的接触那我记得我以前在教大学的时候，就会发现大学生上课其实时间很少，可是他下课时间很多他不像你们的课塞得满满的，你们算是很辛苦，对不对？礼拜五的时候还来这边，还好我的英文老师有准备点心给你们吃，对，所以说你们来这边也不错来听听不同的文学形式也不错。但是像大学生他们的话，常常我都是在课堂上讲完以后，他们回去做。那他们有的有发现半夜做，为什么？因为你系统做好了，我的教学平台系统做好放在上面。像我有一次教他们写一个自传，但是我系统架好了，他们上去教，然后我上去的时候，我还可以知道谁有没有迟交，因为他们会有几分几秒上去，
我只抓最后时间，其他你要什么时间来，大学生没有在管他的，所以他没有20小时零距离，这个是传统的教室达不到的。那传统上教室我们现在在讲，可是一离开就不行，即使补救教学也是要留下来。可是现在所以补救教学，你发现补救教学很喜欢用科技，另外还有就是华文，国外的华文其实我们的中文跟华文好像有点一样，又有点不一样。其实，在外面的话，华文因为它没有时间，像他在美国，他可以直接上去。另外，在华文的世界里面，他很喜欢数位这一块。为什么？因为他可能在伦敦要学中文，他可能跟一个美国的地方的一个华人学，这个是以前很难想象的。所以说科技化它另外一个影响就20小时没有零时差。接下来信息问题的产生，那以前都没有遇过所谓的部落格。早期的话叫部落格啊，或是电脑师啊，的尝试啊。后来也曾经有出现过简讯，简讯文学，大陆的话曾经卖过简讯文学。现在最夯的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呈现？有没有同学可以告诉我？你觉得你的文学如果要卖到钱，用网络到哪里可以卖钱？到哪里可以卖钱？你们知道现在有一些 App Store， 对不对 ？App Store 就是 App 就是一个 application， 就是应用程式，但是有时候如果你写书，你知道现在书可以转成什么？电子书。你电子书，你现在在实体卖，你看，你知道重庆南路的实体书店都不见了，对不对？去哪里了？去网络了，他们都去网络了。所以像那个 Apple 就是我们苹果电脑，他们那边卖的东西啊，电子书，你只要有放上去，那有人买了，哇，那都很贵，因为一般来讲，以前我们在公司知道用 Apple 的人都是有身份的，所以有的人会先看他是不是用 Apple， 对。不过 Apple 它是走高价位，那所谓的